先看你的舌头，什么颜色？白吧，不是红的吧？所以没有热。你那个黄痰那些东西，是因为这个寒瘀出来的，把寒去掉了，它自然就没了。不应该用你刚才说那个药，包括后面的治疗都是错误的。咳嗽最怕的就是无痰咳，无痰咳很难治。像你刚开始有痰的时候还好治，你现在相当于把这病治得深了，寒全部到里面去了。按道理我们把脉这个浮紧脉，你这是沉紧脉到里面去了。还有你的饮食不对，生冷的东西不要再吃了，拍手机里回去好好看，这些东西要记掉，要不然这个病好不了。你记住，这个舌头伸出来是白的，也没有怎么明显的干，但是却会喉咙疼，有黄痰，本质也是寒，不是热，是因为寒瘀滞久了以后有点化热而已。但是主症是寒，要驱寒。阳虚生阴火，就是因为阳化不开了以后瘀滞而成了火，那不是真的火。阳一起来以后，把那个寒化开以后，不瘀滞了，火就没有了。当然，适当的有时候可以配一点清火，但是不能是以清热为主，所以清热解毒的药不能随便乱吃，这个一定要注意。